欢迎两位啊。嗯，先生。两个人一脸愁云惨雾啊啊，为什么来这节目？是这样的，因为现在最近一段时间我总是感觉他疑神疑鬼的，他会怀疑我这怀疑我那，就现在已经严重的影响到我的生活和我的工作，我就觉得现在这样在一起很累。主持人，我作为他的女朋友，他的事情我永远都是最后一个才知道的。我们出来工作了之后，虽然说两个人一起在广州，然后我却觉得感觉比异国恋还痛苦。比异国恋还痛苦？火，你们俩这个什么样的距离有这么大呀？也没有，就是因为工作的地方不在一个地方，就没有住在一起。他觉得我工作比较忙，有时候没有时间去陪他。你一周陪他几回啊？刚开始的时候还陪得多一点吧，现在这段时间可能有一个月就陪了两三次吧。有时候还没那么多呢。女生已经受不了了是吗？以前上大学的时候，好多女的跟他明里暗里的跟他表示好意，然后他没有拒绝人家，他还跟人家各种微信互动、朋友圈点赞什么的。我当时我就想，毕竟他也对我挺好的嘛，我也每天都能看着他，他也不会做什么明目张胆的事。但现在两个人根本没办法每天都见面，我主动给他打电话，我问他在哪在干什么，他都告诉我他在忙。他究竟在忙什么呢？我觉得他是在跟忙着跟女生约会散步吧。他说的这个是那天是下很大雨，我那天加班，然后出来的时候也没有带伞，刚好我同事然后看到我就说那要不要一块去，就是回去，那我就说好啊，然后我就拍了个自拍，我发个朋友圈，我说感谢美女相送，我觉得这也并没有什么。你是有女朋友的人，你下大雨你不会叫我给你送伞，你跟一个女的半夜你走在路上两个人并肩行走，别人看到了怎么想呀？可是你家那么远，我本身是打算走回去的，然后刚好是碰到同事遇到了，我就觉得还蛮巧这事，我就发个朋友圈。你平时你朋友圈里面我的照片就没有几张，有的还是跟别人一起的合照，你现在说都没说你就把别的女生的照片也发上去了，陌生人看到谁知道哪个才是你女朋友呀？就这样，然后晚上他就一直跟我闹，我就把朋友圈删掉了。删掉然后他第二天就跑到公司，然后去找我的那个同事，搞得单位里面就后面一直传得沸沸扬扬的，就是这个事真的搞得我觉得真的很难看的。谁知道那个女生是不是喜欢你啊？你真的去他们单位闹了？我就去问他跟那个女生是什么关系。你是问他还是问那个女生？我都问了。那个女生还回答你了？没有，那个女生就觉得特别委屈，就觉得本身我们就是什么都没有，之前也没有怎么讲过话，就那天她看到就说要不要一块回家，是这么回家，谁知道她就这么一闹。然后现在真的就是搞得同事之间的关系都很尴尬的。好吧，这就是你刚才所说的影响到你的生活了是吧？对，有一次就是我们单位第二天要有一个活动，因为地方比较远，就说要前一天晚上就要住在旁边的酒店，她就说那你和谁在一起，我说和同事，然后他说那你和男同事还是女同事，我说那当然是男同事，然后他就让我拍小视频给他，然后我说这样拍也不太好吧，然后也有点侵犯别人隐私，他说那你打个电话然后让他那个男的接一下电话，然后我说那个男生也没必要去接这个电话吧，他就一直不依不挠的，然后我就说那我把我房间号还有酒店地址给你，明天中午我下了班然后你来酒店我们一块去吃个饭，这招告诉他这个地址之后晚上他就找上门来了，他走之后同事就说哎你是不是做过什么对不起女朋友的事情，然后就是反正我去哪他都要查岗。主持人，我如果没有主动打电话问他在哪，他根本不会告诉我他不在家，而且我那天我去了之后我也没有闹，我没有干嘛，我就进去看到他跟是个男的在一起，我也就走了呀，那还不是因为他之前老骗我啊。他骗过你什么呀？有一次我就想着两个人挺久没见面了嘛啊，然后我就想着给他打个电话，我就问他说你在哪，他说他在单位里，然后我就想着给他一个惊喜吧，我就打车到他单位里面去找他。结果我一到单位的时候发现他人根本就不在单位，他同事也说不知道他去哪了，然后我一下子我火气就大了，为什么要骗我？没有骗他，他给我打电话的时候我确实是在单位，然后因为我们工作性质就是有客户来看房我们就要陪出去看房。哦，你是做那个房地产中介是吧？对啊，谁知道他工作时间他就过来，他也没有跟我说他要过来，然后有人过来看房那我就陪出去看房，然后他过来他看我不在，然后他就觉得我是不是又怎么回事，然后就打电话过来一直骂，然后我就觉得这样不太好，我就把他电话就挂了。他就直接把我拉黑了。因为当时我也不能关机，因为我害怕领导或者其他别人打电话过来，我说先拉黑回去我再跟他讲，好好讲一下这个事情。拉黑之后他就给我的朋友我的同事打电话，让他们挨个给我打电话问我到底是在哪。不是姑娘你累不累啊？
累。那你图什么呢？我就觉得女朋友做的挺卑微的，自己男朋友每天在哪我都不知道。那你就算了呗，就这种男人你就放他了呗，毕竟也在一起那么久了。所以你今天来是要干嘛呀？没有，就是你是来说要澄清说我不是那样的人，请你相信我，还是其实今天你是来分手的？也不是，就是主要是说以前的时候，就是他曾经跟我说过，如果有一天我们感情不好了，那我们就也上下爱情保卫战吧。哦，然后现在我就感觉这是个约定是吧？对，我就感觉现在可能感情确实是遇到了一点问题啊。然后前一段时间又发生了一些不愉快的事情。什么事儿？有一天晚上吧，过了十二点了，我就看他微信运动上面的步数已经有2000多步，我就想大半夜的他去干嘛？这姑娘不怕累。我就给他打电话，我就说你在哪？他说他在家。我说你在家，你怎么微信步数上面有2000多步？你是绑在狗上面了是吗？啊，其实确实是我没有跟他讲实话。那天是就是和朋友他们去 KTV 唱歌，然后因为喝了酒就不能开车嘛，然后想家也不远就走回去，但是也没有跟他讲。为什么没有跟他讲？因为以他平时的个性，就是如果你跟他说了，他会就是给我的朋友挨个打电话问是不是跟我在一起。然后我就觉得这样玩也玩不好，多一事不如少一事，不如不告诉他，反正我也不会就是说要做什么，然后这样大家都会开心一点嘛。反正就觉得挺难过的，自己每天不知道自己男朋友在哪，他还不告诉我实话，然后他每次都告诉我他在外面忙。你每天都在忙什么呀？你忙了有时间跟别人去看电影，你就没有时间约我了是吧？什么意思？有一次我就想着他这样每天加班加点的，上班也挺累的嘛，我就想着他有一天下班的比较早，我就约他说那我们要不来去看个电影吧。然后我们就到电影院，我知道他挺喜欢那个演员宋佳，然后我就顺着他，我说要不我们看那个路遥知马力吧。当时、他想也没想就跟我说他看过了，换一个、我当时就想那部电影明明刚上映没2天，他跟谁一起看过了呀？然后他跟我说他跟同事看过了啊。他有时间跟同事看电影，为什么没有时间跟我一起看电影啊？你给解释呗。没有，那天下班之后就是突然有一个同事提议说今天就是无聊，然后刚好有部那个电影首映嘛，他说一块去看一下吧。大家都说好，那我当然也就是说就一块去看嘛。看完之后那天我也没有说不陪他再看一遍，他就不愿意看了，当时就自己跑回家了。跑回家之后就发朋友圈发微博，然后就含沙射影的讲一些就是很不好听的话的。说什么呀？大概就是说就是我怎么就对不起啊。当时朋友就问我到底你们怎么了，我说其实也没有什么，我就觉得我们有时候我们情侣之间吵架是很正常的，但是不要每一次我们吵架你都要去公布出去，然后让大外人来评判或者外人去怎么样。我每天自己这样子神经兮兮的，我自己挺难过的，我还不能找个地方发泄一下是吧？姑娘，你需要上班吗？我需要。你有朋友吗？有。你有自己的生活吗？有，但我觉得我生活中大部分时间，包括以前上大学的时候，就基本上都是。你给这个男人一个基本评价好不好？我觉得他还是对人挺好的。对人挺好的、嗯、是对所有人挺好的还是对他爱的人好？但至少他对我挺好的。他对你挺好的以前上大学的时候。不不不，是毕业之后，说现在不说以前。毕业之后刚开始的时候他还是一样会每天就是至少会给我打一通电话，会跟我通一下视频，会让我放心、但后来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就不知不觉就疏远我了、我只是假设，我还没问他。如果我说是他不爱你了，你能接受吗？如果我说他不爱你了，如果我说他要离开你，如果我说嗨他就是这样了，人家只是不好意思说让你自己去悟，你能接受吗？我不知道，我没有想过这些问题。说实话吧，还爱不爱人家呀？实话是还爱的，要不然也不会说来上这个节目吧。哦，我就是想说就是大家都解决一下这个问题，因为平时有的时候。对啊，他那么敏感，你就告诉他你去哪儿不就完了，实话实说不就完了吗？我实话实说告诉他去哪儿，他就选择的不是相信和信任，
他选择的是。他为什么不信任你呢？其实他以前虽然大学的时候还倒没有这些问题出现，但是他就已经有一些这种问题出现了。因为我们都在一起，但是经常他就会翻手机，哎，你是不是跟谁又聊天？就是有时候我和我朋友，好吧，上课那就是这么一个对你都不相信的女人，你还爱她什么呢？我也特奇怪哈。因为其实除了这个，他其实其他都还是蛮不错的，然后有的时候也还是蛮可爱的。行，你们俩这挺有意思的，就是他除了不告诉你他去哪儿，他其他还是不错的，对吧？他是，他除了翻我手机和查我的岗之外，他其他的都是不错的。你是不想分手哈？我是因为前段时间发生一件事，所以我当时我就决定，然后我之前有跟他说分手。啊，你说过分手哈？当时是因为我就觉得我们两个现在关系就搞得特别僵，嗯，我就想着要不就想着要缓解一下我们之间的感情嘛，我就前段时间我就跟他说我想去深圳看那个世界之窗，然后他也答应我了，我当时我真的是特别开心，我觉得说可以跟他一起就是待一个2到3天这样子，很久没有这样待在一起过了。然后我就提前加班加点的，我就为了攒了3天的假期跟他一起去旅游，我还提前找攻略啊，我就订酒店啊，干嘛干嘛的，我就准备得特别好。那天早上一大早了，我天都还没亮我就起来了，我就到他楼下我就去等他，结果等了大好长一段时间他都没下来，然后我就给他打电话，他居然还没起床，我就觉得他根本就不把这件事情放在眼里，那他当初为什么要答应我？答应我就不要放我鸽子。其实我答应他，我的假其实要比他的假还难请。当时就是加了几个星期班，就是攒了这几天假期。前天晚上我就一直在整理客户资料，还有做表格那些，一直做到4点多。然后我当时想说上个表铃，然后躺上一会儿，然后就收下行李，然后就是到车上再睡一会儿。然后结果当时好像就是忘上表铃了。后来他打电话，起来的时候我发现。就是时间已经来不及了，我就说要不然明天再去吧，他就死活不愿意，他就说我是昨天一定晚上是跟哪个女生在一起，他就跑到我房间来，因为我房子是跟别人合租的，是男生，那个人还在睡觉，他就上来就在房间里面大吵大闹的，然后我当时我就觉得这样做真的有点不太得体，然后我就说那你先出去，然后我们冷静几天吧。你那哪是让我出去啊，你是让我滚出去好吗？当时不是也是说的气话吗？你明明这件事情就是你的错，你不但没跟我道歉，你还让我滚出去，让我以后都不要再来了。可是你到房间那样闹，你3番5次的去闹。因为当时我被你放鸽子，我自己火气也上来了，然后我心情也不好。你跟他谈恋爱谈得累吗？累。你谈得累吗？累。看来你们俩还不够累，你们俩真累的话，干嘛还要绑在一起？听听老师怎么说吧。进入丘比特问卷。姑娘，我整场听你讲述啊，我都替你焦虑了。再这样继续下去，固然他知道你是因为在乎他而产生这种状态，他也会受不了的。而且我告诉你，你知道他在干什么，他向你汇报他在干什么，一定不能解决你们之间的信任问题。成熟的感情是，无论他的伴侣在干什么，他都是放心的。而你们的感情里严重的不信任他，而他也有点破罐子破摔了，所以你的这段感情已经很危险了。姑娘去试着换一种方式，舒服的爱那才叫爱，天天痛苦成这样那叫折磨自己。好，谢谢严老师。徐总，我问你个事儿哈，你这么看着他抓住我现行吗？没有。我从来就没有。没有。
反正今天都要分手了，索性给对方一个明明白白，也让对方死了心。因为我之所以这样说，是你们两人明明知道你们已经没有爱了，如果有也是从前，现在已经没有爱了。我不相信两个人之间缺乏最后的一点信任的情况下还会有爱情的存在。现在能够足以支撑到你们在一起都是留恋过去的那点爱罢了，现在已经没有了。所以今天你们是注定要分手的，所以从实招来吧。还有什么谎言大的说出来好让他死心，你也不必再躲躲藏藏过那种提心吊胆的日子。说吧，还有什么谎言？没有。真没有？真没有。提心吊胆的日子是不是特别不好过？因为被别人不信任是一种非常不好的感受，对吗？嗯。不要再过这样的日子，好吧？嗯。我想跟女生说的是什么呢？你既没有眼里不揉沙子的洒脱，也没有把沙子揉碎在眼睛里的勇气，你就任由着那个沙子留在眼睛里。所以你只要看人都是不干净的，不干净不是因为别人不干净，是因为你眼里有沙子，所以你看什么东西都是不干净。而你又何苦来呢？你说你所有做的行为都是在证明他是个不干净的人，他是个有道德污点的人。你每天所做的一个问题都是证明他有错，他有罪，但证明了之后你又不开心，但你偏偏又不信他是一个很干净的人，时时刻刻诚恳的人，所以你一直在虐自己。那沙子如果不取出来，就一直放在里边，最后你会瞎掉的。其实你也知道你自己活得很累，你也无法改变现状，但你为什么还要纠缠在一起？无非两个原因：第一，曾经你们之间有爱；第二，我就不信我们有这样的能力把一个浪子回头吗？你还真没这个本事，我几乎可以断定你不是那样的女人。那么如果既然你不是那种睿智的女人，又做不到眼里不揉沙子的洒脱，那你就记住，长痛不如短痛吧，别说了，就这样。我愿意相信你跟他在一起的时候没有什么实质性的错误，但是我觉得你大概犯了一个最大的错误，不爱了，讨厌了，厌倦了，还将就。这个欺骗其实挺伤人的，有时候欺骗不是说你有了谁，最伤人的欺骗是明明不爱甚至是讨厌，我还要说我爱你，那你图什么呢？女生其实生活还得继续，干嘛就为这么一段爱情把生活都毁了呢？你讨厌自己这样吗？其实你也不愿意这样，对吧？你看到这样你都烦死了，何必呢？我没有替他说话的意思。其实从你第一天跟他谈恋爱开始，你打内心就觉得自己配不上他，但是我又想抓住他，这不是给自己找麻烦吗？何必闹成这样呢？好看吗？你觉得好看吗？然后就要分手，分手了，最后来我得说你是个花花公子。你是花花公子吗？你自己说。可能外在看起来是这样吧，但是我跟他在一起的时候真的是心理上真的是只有他，包括他说追我的那些女生，我只是说有时候我会给他们朋友圈也会点一下赞，有时候他们问我什么也问什么，但是涉及到就是稍微暧昧的人的话，我都会不会去回应这些话题的。所以我想说的是什么，你们俩不爱了就别再欺骗了，其实你已经不爱他了。女生，你真爱过他吗？别骗自己了，两个人啊就算爱过吧，好好分手，不要再给彼此留更多的伤害了。我们一起进入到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黄金六十秒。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我从来也没有想过是要去骗你，我只是想说你跟我可以安安心心在一起。我知道有的时候我也确实没有让你安心是我的不好，但是你总是自己去臆想一些没有的事情，我觉得这些事情本身就不存在，你为什么脑子里面老要想这样的事情？
家，我也希望能跟你好好在一起啊，但我觉得你让我捉摸不透，所以我就越想去捉，然后发现后来就越来越糟。唉，请亮灯吧。还是提醒你们最后一句话，请真实的面对自己的心理感受啊。来，两位请回。来，请关门。好了，我们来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吧，请开门。